你掌握不了生活，生活只会掌握你。你干脆就放手，让它自然的发生。我跟你说，你一旦放手，你一旦发生，你一旦臣服，你就让宇宙这样带着你走，它这样拉着你走，走去哪里你就走去哪里，你就会真的发现，真的人生大广阔。你以为你顺应那条路啊，我想这样想那样啊，我的人生里面，我跟你说不会的。宇宙会给你更好的，你要是死抓着那条，你以为啊很好的东西不放，你就错过了很多东西。你以为你抓住了一个大西瓜，其实你抓住了一颗小屎，你抓着那颗小屎不放，然后你还觉得很安稳很幸福，然后觉得是我的舒适区。一旦我跟你说你冲出你的舒适区，老天爷把你揪走，真给你拉走，你就会发现你的生活大变样，真的。就特别有印象，就是以前我们都很恋爱脑，就想说什么没有跟那些男的在一起或者怎么样，但我现在发现，假设我们当初真的跟他们在一起了，我们现在大概率就是会就还在跟他们在一起，但是我们并不会直接成长，我们也不会现在在这个地方，我们也不会就是有这么活出自我。说真的，我们现在跟着这个船一起 wave， 你知道吗？我发现这是生活的状态。你知道我在冲浪时候最让我明白一件事儿是什么？你是不可能逆着浪走，你只能顺着浪走，这就是生活的要义。就它来什么你接什么，真就是这样。因为有一点是你试着去操控它，你没有办法操控所有事儿，你能操控一定是你没办法操控所有事儿，所以你不如顺着它，放手吧，让宇宙带着你走吧。我跟你说，宇宙真的会带着你去更好的地方，你不要抓住你那颗小屎不放，然后就真的相信我，一定会更好的。